来看看啊，点击就听彩虹屁，我就要听听你的彩虹屁。你好，你好，请问你好的哥，是嘉义人我，还是聚义人？都没对，我看不清楚这个字，看清楚了估计也不会读，草字头，那然个后三下面弦是个啥？曲，就是，要不你打一下念曲，行，这是一个姓，这真的啊，是个姓。真的假的？你姓曲吗？我不信，但是我认识，我有同学信这个。那你就挺有意思的，给大家介绍一下自己吧。那个我忘了流程了。啊，流程就是介绍名字，然后在上什么学或者在上什么班。在上大学，啊，大一。在哪里啊？北师大。哦，在北京的朋友，是的。北师大学什么？我学历史，学历史好啊，历史对，历除了背不过之外，都可以。史。怎么称呼？就叫小曲就好了。是三声还是二声啊？二声，曲是吧？北师大好学校啊，小曲。嗨，当时那个暑假的时候有。试着就是发过那个 SC，然后因为当时盛行考上好学校请吃饭来着，哎，结果当时念到了之后卡掉了，我也没有听到你的回答，那应该是，应该就是拒绝了。好的，不，应该没有吧？你是他们的好榜样啊，朋友们，看看靠北师大的小曲。北师大，你知道你北可师以大回有多答。少分吗？我们那年北师大要540分，550才录取。我河北的哥，哇，你河北的，哇，那你要600多了，是，太厉害了。小嗯，曲有什么对，要跟我然后，聊的吗？我今天就是，如果你想听的话，我可以给你背一下我今天刚背的彩虹屁。哦，我就是冲着彩虹屁来的。你一定要不能是背出来的感觉好吗？就是听了让人觉得不是彩虹屁才行哦。那可能不太行，北师大历史系就绝对是可以的。不行，就是朗读水平一般，还没有考普通话。啊，那你行吧，反正我就是冲他来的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等会儿我想想，就是哥哥。你的眼睛就像一汪清澈的泉水，我想在你的鼻尖扎个猛子，救我！我不会游泳，不对，不是，我背反了，是不要救我，我不会游泳，不对，救我！因为我不想让我的尸体浑浊了你清澈的眼睛。完了。救我！啊，我的妈呀！我似乎都听到你宿舍的朋友在嘲笑因你。为那个朋友是跟我一起去看那个演出的，啊！救我！救我！其实也写过一些正经的东西，但是可能不太能播出来，我也就不念了。好，这个已经够精彩了。谢谢，那毕竟哦，不是原创。可以救我！我真是没白连这个麦啊，真是受到了洗没礼。关系，这个可以让自己家的空间变得更大一点。谢谢。对，我想稍微问一个问题。好，你请问。我想就是那个生日会会直播吗？生日会好像是会直播的吧？我现在真不的是特吗？别清楚，你等等，等等看消息吧，我到时候再告诉你。那有没有就是
接下来的变化，就是计划，我怎么这么像采访？接下来的计划，接下来的计划就嗯。是15号生日会啊，然后这期间要去补上一，哎，我为什么要把行程都报出来？就是你等着吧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啊。好哦，行。好，我暂时就只能想到这么多了。其实我也没有，本来没有想到会被选上，好的，你这个救我值得被选上。好的，那最后反正你说。就反正就祝哥哥啊，不行，说不出来了，就是多喝水，对。多喝水容易好呛的，着了，好，好，行，就是习那惯了就好。好的，好的，那祝你在北京一切顺利。那祝你在全国各地一切顺利，拜拜，好的，拜拜。拜拜。小渠啊，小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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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姑娘是要出去吃饭。板栗小姑娘呀，你好吗？你好呀，哇，你这饿吗？嗯，饿不饿？你说呢？不知道啊。喂，哎呀，这个好突然呀，是啊，真的连到了。嗯，那你要我走个流程吗？不然呢？我走流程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刘畅。行吧，那就喊我板栗就可以了。我看到有姐妹给我发消息了，然后今年高一，05年属猴，05年属然后猴，05年属鸡，好吗？我是年前的生日，我还没过年，那也属鸡啊，我1月份呢，他2月份才过年，然后就好像是属猴吧，是吗？也许。你这样我以后都没办法骗人了。出去，我05年属猴，05年属鸡，然后说，哎，05年属猴的，但是2月份以后是属鸡呀，好就吧，我可能比较特殊。行。然后我和娃儿老师是一个地方的，就是只是不在一个城，但是都在新疆。哦，你是哪里的？克拉玛依，哦，克拉玛依，我知道。你不耶，是？不是，我我知很道，我真冷的呀，知道。我现在手有点抖。你别抖，你是饿的。那你是汉族吗？我是汉族呀，那你平常用汉语吗？我是汉族，我不用汉语，我用什么语？哦，好吧，我还想我跟就，你拽两句新疆话呢，算了吧，那您跟王二老师拽吧。我跟新疆人拽，他教的我，然后我再拽回去，我这不是闲的吗？板栗在上我想学问一下，吗？在上学呀，高一。在哪里啊？在新疆上学吗？就在新疆，哦。然后我想问问唱歌，就是后面有时间会开南瓜镇吗？就是你们玩儿。南瓜镇啊，我是真的，这段时间从过年以后吧，我真的没有玩过电脑，基本上。到时候看看有没有机会吧，如果什么时候比较闲了，好吗？那不错哟，是不错哎呀，证明我心跳加速。呀。别紧张啊，你说说。你就要我问我努这力。一个问题，是吧？能点歌的话，要是能唱也可以。点什么歌？你要点新疆歌曲吗？我只会唱《大坂城的姑娘》，还有《人人都叫我马依拉我就是前面看你唱那个，我突然想听《送别》。送别啊！》。好，好。
好。这边有玩有一个游戏的时候听到，他觉得突然挺想听的。行。好啊。好好。哎呀，救命！长亭外，古道边，芳草碧连天。晚风拂柳笛声残，夕阳山外山。天之涯，地之角，知交半零落。一壶浊酒尽余欢，今宵别梦寒。天之涯，地之角，知交半零落。一壶浊酒尽余欢，今宵别梦寒。鼓掌！就自己带掌声呢，还可以。然后想给唱歌说，你多吃点饭，多喝点水，少喝点饮料，你一点都不胖。然后谢谢你，就是能认识你，认识 4K。好的，也谢谢你，大老远的。那就连下一个姐妹吧。好的，让我过去，让我回去激动激动。你会激动啥？你去吃饭去吧。我爸妈都出去了，我一个人。哦，那让他们给你带点饭嘛。嗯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哎呀，你们真是有意思啊！平时我看微博下面都一套一套的，怎么一连麦都是这样的啊？啊，朋友们，不然呢？嗯 有点道理啊。流畅理想型反面教材，这个是什么意思啊？有点好奇啊。喂，哥，哎，有点被吓到。你稍微大点声，听不清楚。听不清吗？对，听不清楚。找一个耳机吧。好的，等一下。你找一个耳机。现在更听不清了，你把那个麦克风啊放在嘴上，我知道了，现在呢？现在我这儿还行，不知道大家听不听？大家听得清楚他说话吗？稍等啊，我问问大家。哦，我看到大家好像听得清我说话。啊，那就行，但是有我的回音。我已经好久没有用耳机了。行吧，那我说话小点声啊！哦，我手在抖。你别抖，别抖。嗯，就是，先走个流程吧。好的，我杭州的，好然后我抢到了生日会的门票。的。啊，哦，哦。
没给哥哥准备礼物，但准备了信，我还没有写，啊本子没到。然啊啊啊！后那个信是一本书，就我写前半部分，后半部分哥给个回信呗。行，我看看，我找找看，回信我可能回信我可能就是很简短就啊。是很简短啊。我后面给你留了半本，你多写你几别给个我留给我。半本，你多写点，多写一点。一你共可以二把百字儿多写页。大一点。我就是小小的时候，为了凑字数，有的时候干过这种事情。嗯，啊，我也干过。好，都干过啊。行，行啊，山里这位朋友，你怎么称呼啊？叫我小小就行。小小，小小，你是在宿舍吗？我在家。你在家，为什么这么小我是声？工作到，哦，已经我在，爸妈都睡了。哦，怪不得，哇，阿姨是不是睡得好早啊？打工人都睡得早。谁不是个打工人？行，哈哈，那个有什么要跟我说的？除了那个，除了让我写半本之外。好像还真没有，哥唱首歌吧。行啊，你有什么想听的歌吗？你不想唱的那首歌，我不想唱的歌太多了。《小王日记》。不是哥，你没声音了吗？我在假装卡了。小王日记真的太长了，你们到底是什么性格的人啊？我的天呐！等等啊，我看看有没有词儿啊，唱一小段吧。好。我看看能不能找到我会的那段的歌词啊，找不到就算了。啥人？啊！哦，太长了，你换一首吧，好不好？我看一下弹幕里有人说要你唱《熊猫叫》。学猫叫，你再换一首吧，好不好？我的 ID 真的没有取错那个说人间粉末的算了吧，歌肯定不唱。对对对。再换一首吧，《山楂树之恋》，《这是山什楂么？树之恋》，《山楂树之恋》，《山楂树之恋》，我看看啊，《山楂树之恋》怎么唱？想不起来了，就看这歌词我也，再换一首吧。哎，天灯，天灯，天灯行啊，天灯行。我看见啥点啥，因为我也不知道要歌唱什么歌。天灯。天灯，天灯光，一直亮，一直晃。我在舞台上，正中央，时光在流淌，不知道去何方。你我在宿命漩涡中央等，忘词儿了。天灯光，一直你我在宿命漩涡中央，
挣脱不了他的捆绑，苦痛在咆哮，咆哮着诉说着风轻云散的时光。行吧，我觉得。就是你想听的歌啊，我都不太会啊。我真的很对得起这个 ID 了。对，起的那好跟我啊。聊一下理想型吧。对你，我先问问你，你这个流畅理想型反面教材，就是说你的定义里流畅的理想型是什么样的？不是，我就是上次看那个采访，然后发现那三个词儿好像都不属于我。那啊，那你还问什么？哥，你这样笑着很像我师傅，很欠打，你知道吗？很像你师傅。对。其实你说话的感觉特别像我表哥，他也很欠打。但是我就怕你不高兴，我刚才就没说。但是我表哥就是真的吗？什么意思你呀？在说我卖萌了？卖萌谁不会那你唱一个熊猫叫呀？啊？谢谢。哎，怎么称呼来着？我叫小，小小。你叫小小。哦，行，小小，那你早点休息啊。你下播了再休息。行，我下播了再休息，那就先那么着吧，好不好？哥晚安。拜拜。小小老师真的很像我表哥，希望我表哥，我表哥肯定不会介意，希望小小老师不要介意啊。